久很久以前，村子里住着一对很恩爱的老夫妻，他们靠着用竹器编织成各种器具来为生，过着平淡安乐的日子。而唯一感到遗憾的呢，就是膝下没有半个儿女。老伴儿啊，我去山上采竹子了啊，要小心点儿。哎呀，这个今天要砍哪一个好呢？这怎么回事啊？会发光的竹子，这可是第一回看到这么奇怪的竹子哎。好吧，那我就砍这个好了。这里面竟然有一个小娃娃。哎，老伴儿啊，老伴儿！好可爱的小娃娃。你说这个小娃娃在竹子里头？是啊，老伴儿，说不定这是老天可怜我们没小孩，赐给我们这么可爱的小孩来陪我们度过晚年呢。是啊，一定是这样啊。长久以来一直想要小孩的老婆婆跟老爷爷这下高兴极了。从此以后，老夫妻俩便将从竹子里得来的女孩当作是亲生女儿一般的疼爱。哎呀，你看，呀呵呀呵！来吃饭了啊！老爷爷和老婆婆把小女孩取名为小竹。小竹真的人如其名，像竹子一样，3个月不到就长得像小姑娘一样大了。哎呦，衣服又不够长了，而且这个年龄的女孩穿这样也不像样啊。就是说嘛，我们得给她做新衣裳喽，是不是啊？爷爷婆婆，我现在这样就很满足了，你们不要操心了。不行，这可不能马虎啊，老伴儿。是啊，连替女儿买一件像样的衣服都没有，是会让村子里取笑的。而且买上1件2件的衣服，只要努力一点就可以买了嘛。爷爷，你千万别为了我太勉强自己而累坏了身子哦。哎呀，为了可爱的女儿辛苦一点算不了什么嘛，对不对啊？就是啊。好了，我到村子里去卖笼子了啊。谢谢你啊。爷爷，路上小心。婆婆，我来帮你忙好不好？不用啦，你没做过，会给竹子割伤手的。可是我好想帮点忙，做点事。这样吧，那你就到河边去帮我洗衣服吧。啊，好啊。啊，是小竹哎！人家就叫她小竹公主，毕竟跟村里面其他的女孩不太一样哎。而且也不太容易接近哦。没这回事吧？我看她就跟普通的女孩子一样。哎，你就是采竹爷爷家的女孩对不对？是啊。哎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到底在说什么啊？我要说你是被捡回来的那件事啊。这个我知道。难道你不会觉得怪怪的吗？怎么会怪？爷爷和奶奶都对我很好，我觉得自己好幸福啊，我才不觉得怪呢。没想到这个女孩，她还真是有点不一样呢。小竹到底是什么样的女孩子呢？
天下午，老爷爷跟往常一样，带着竹篓子来伐竹。这什么？难道又是个婴儿啊？哇，这么多金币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奇怪啊！从此以后，老爷爷每次一切开竹子，就会出现金币，使得老爷爷和老婆婆的生活比以前好上好几倍呢。当然了，他们也给小竹买了很漂亮的衣服。哎呀，真是漂亮哎！太惊讶了啊！是啊，真的很搭配呀。不管怎么看，她都像一个公主。爷爷婆婆，谢谢你们，真的谢谢你们。就这样，小竹公主的美名渐渐地在京城里面广为流传，深为人们所倾慕。一些名门富家少爷想要一睹小竹的庐山真面目，每天都徘徊在她门口。你说什么？小竹公主她说不想见我？哎，您别误会啊，她不是不想见你，而是小竹她说呢，她每个人她都不想见的啊。如果是我的话，他一定会想见的。不管怎么说，让我见他一面好不好？对，让我见他一面，见他一面嘛，我们好想他。小竹她是不是要嫁到京城里的大户里面去啊？还没有决定吧？是这样吗？好极了。喂，你是不是喜欢上小竹小姐了？我喜欢她不行啊！不管你多喜欢了，要是没有钱、没有身份地位的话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哎，是小竹哎。你们在吵什么？是小竹公主啊！好美啊！好漂亮哎！名不虚传的美女哎！小竹公主，小竹公主，小竹公主啊！小竹公主！哎呀，小竹公主！我是林大仓啊！请你答应我做我的新娘好不好啊？我是赵状元啊！如果你成为我的妻子，我不会去管你的，好不好啊？求求你了！其实这一方面呢，我也绝对不会输给他们。请你们等一下，请你们大家听我说。我谁也不想嫁，而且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这种事情。不会吧？我现在跟爷爷、婆婆3个人住在一起，很幸福。我不想失去现在的幸福，请你们千万谅解，大家对不起。再见。回来哦！看来都被淘汰掉了耶。本来就是嘛，哪有一出现就让人家嫁给他呢？不叫人家感到奇怪才怪呢。小竹啊，你孝顺我们的心意让我们感到非常高兴。但是呢，我跟你爷爷年纪都一大把了，我们也不知道还能够照顾你多久啊。婆婆，你不要说那么悲伤的事嘛。你听好啊，要是你能嫁个好人家，对你而言也是好事啊，我们也会安心嘛。也并不是要你明天后天就嫁，只是希望呢你为自己打算打算。所以看你把京城里来的人一个个都赶回去，我们实在是有点难过。万一我们100年之后，那你一个人该怎么办呢？爷爷、婆婆，对不起，我太任性了。并不是说你不对，只是对方的身份地位都很高，这个未免太失礼了吧？我知道了，请你们让我考虑一下。糟了！怎么办？谢谢你。你是上次的那一位吗？是啊，我就是跟你同村的根害狼。上次的事情不要介意。你看我一身湿哒哒的，大概就是上次的惩罚吧。你的衣服都湿了，你不马上烘干的话，没关系啦，一下子就会自然干了。可是这样会感冒的。我没有关系。那你呢？什么时候要去京城呢？你到底会不会去啊？我哪里都不去，我现在过得很幸福，我打算陪爷爷还有婆婆过一辈子。
哎，你问这个干什么啊？没有为什么啦。再见了。更太郎。小猪说要见见各位。是不是小猪已经下决心了？应该是吧。那请问一下，到底要嫁给谁呢？这还用问？当然是我了。你说什么？她一定是嫁给我了。你别胡说，一定是嫁给我。你才不要胡说八道呢！她一定是嫁给我。各位，我现在要表明我的态度了。公主，你的态度呢？我的态度就是，我将要嫁给一个能够实现我愿望的人，不知道是你们中间的哪一位。公主的愿望，请尽管说。公主，请你告诉我们呢。石先生，你请听好。好。我想请你到印度找释迦牟尼他用过的石钵来给我。佛祖用过的石钵呀。还有林大仓先生。是。请你到蓬莱山上去帮我找玉树枝回来给我。你说蓬莱山上的玉树枝？王大户先生。在。我想麻烦你到据说只有奇异国才有的一种火鼠的皮，请你拿回来给我，我需要它。什么火鼠的皮呀？毛大友先生。请吩咐吧。请你去找挂在龙头的五色光珠，好不好？这龙头的五色光珠啊。还有赵状元你。是。我想请你到燕子窝里头去寻找安子贝来给我，好不好？你说这是燕子的安子贝啊？可是这个这是我的愿望，现在麻烦你们了，希望你们都能办得到。就这样，小竹向5名年轻的求婚者提出了各种条件，可是这些条件都是不可能实现的，所以这5个人也在大伤脑筋呢。很明显，小竹也不愿意嫁给他们，才会想出这些难题来考他们。哎呀，真是个麻烦的事情啊！印度说来是那么远的国家，又要找一个不知道在什么地方的石钵，哎呀，怎么办才好呢？这个真是难倒我了，怎么办呢？哎呦，是石钵啊！都好吧，就跟公主说，这是从印度找回来的石钵就行了。嘿嘿，这个主意不错吧？是不是？可是公主要的是佛祖用的石钵，这个那么脏，这宗子，这个不好吧？这也没办法的，反正公主也没有看过真正的石钵嘛。过一些时候呢，再把这个石钵送过去就行了嘛。好吧，就决定这么做了。至于被要求去蓬莱山找玉树枝的林大仓呢？有一件东西要麻烦你做，是玉树枝啊。玉树枝？你说的玉树枝是蓬莱山的吗？没错。我们是做事务的工匠，什么都会做，只是没有看过的东西，那就比较困难了。如果没有图样的话，我根本不会做呀。我早就料到你们会这么说的，所以我早就准备好了。反正也没有人见过嘛，像这张图把金银宝石连接起来就可以了。只是整件事情必须要秘密进行，完成以后呢，再拿来向我领钱。你们说怎么样啊？我走了。我们再来看看王大户这边。王大户，我回来了。来了。哎呀，你回来了！真是太辛苦你了。对了，那奇异国的火鼠皮你找到了没有啊？就是这个。你找到了？太好了！有了这个，公主一定会嫁给我的了。太棒了！王先生。我知道，待会儿会给你奖赏的，谢谢你了啊。不是啊，借一步说话吧。
其实找不到真的东西啊。这个是什么？难道你说这个不是？去奇异国四下探访才知道根本没有人见过火鼠嘛？怎么找呢？不可能嘛！那这么说，这都是假的？真对不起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了。这反正公主也没见过真的嘛。辛苦你了啊。接着，第4位毛大友为了要找寻龙头上的5色光珠而出海去了。龙啊，出来吧，快出来，接受我的挑战啊！可是啊，原谅我，原谅我，刚才说的话全部取消，你饶了我吧。毛大友触怒了巨龙以后，光求饶命都来不及了，哪里还敢要龙头上的5色光珠呢？至于赵状元，他被要求寻找燕窝中的安子贝。这次应该没有问题啊！大家赶快拉绳子啊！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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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子贝在那里啊！大家安静啊！我来了！哇，好痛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再来找一个安子贝，就算我有10条命都不够赔呀！什么事啊？这就是佛祖的石钵。是啊，是我在印度花了2年的时间才找到这个石钵的。可是这个石钵好脏哦。就是啊，还没有挖出来的时候啊，有一半是埋在土里面的。石先生，我有一个疑问。哦？印度是非常热的国家呀。是啊，在那边的太阳啊，非常的强烈。那你怎么都没有晒黑呢？真奇怪。这下糟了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。哎呦，我怎么会没注意到呢？石先生接着到小竹家的是林大仓。这个呢，就是蓬莱山上的玉树枝啊！哇，好漂亮啊！你这样说，我常年在海上旅行的辛苦就有代价啦。公主，愿望达到了，是不是就可以嫁给我啦？你知道吗？我对你可是一片真心的。糟了，怎么办？没想到真的找到玉树枝来了，怎么办？你怎么突然不说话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啊，公主？没事。那约定的事情，就在那边。果然在这里啊！你们是谁啊？真是可恶啊！我们已经照你的约定把玉树枝做出来了，可是呢？对啊，你说好要给我们的钱，你赶快付清啊！这怎么搞的？你不要装蒜了，在那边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依你的要求做出来的玉树枝啊！现在你还有什么话说呢？你是不是想要赖掉啊？这么说来，林先生，这个玉树枝一定就是假的喽，是不是？对了，我忽然想到一件急事没办。等一下，开跑！不久之后，王大户也来了。这就是奇异国的火鼠皮。对呀，我到了奇异国去了，好不容易啊给我找到的。如果这个火鼠皮是真的话，那要是我用火去烧，它一定不会出问题的，对不对？
你用火烧啊？要是这个火鼠皮真的烧不起来的话，那我就依照约定嫁给你。啊，这对不起啊，这没办法，这没办法。就像小竹所预料的一样，5个人全部都知难而退了。结果是谁都没有得到小竹公主。听说天子想要娶小竹啊？这小竹的心意还是一样嘛？难道他就这么坚持啊？是啊，这也没办法呀。可是天子各方面的条件都很优异呀。小竹最近也不知怎么的，老是闷闷不乐呀。入秋以后，不知道是天气的关系，还是真的有什么事困扰着她，竹子公主整个人都变了。小竹啊，最近你老是闷闷不乐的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啊？有什么事我们可以做得到的，你可以告诉我们呐。谢谢你们，爷爷婆婆。说起来，大概你们不会相信。哎呀，只要你说的事情，我们什么都相信。你说呀。其实，我是从遥远的月球来这里的。月球？啊！为了某些原因，我被派来这里。但是不久之后，也就是15号的夜里，接我的使者他就会来了。到时候我就要离开你们了。你的意思是说要回到月宫去了？你真的要回去啊？是的，爷爷婆婆。虽然和你们分别是非常痛苦的事情，但是我还是要回去。我再也见不到他了。爷爷听了这番话以后，并没有就此放弃希望。他想到去拜托天子帮忙，在月宫使者来的时候，请他派兵保护小竹。我知道了，叫小竹先住到这儿好了。我会叫卫士们好好的保护小竹的。那一切就麻烦您了。很快的，月宫使者要来的那一天终于来临了，而宫殿里皇帝的大军也都严阵以待。小竹公主，请你放心，我的军队一定会尽力保护你的。那是什么？啊！你们在做什么？还不赶快给我射箭呢！公主，我们奉命来接你回去了。公主？你说小竹是月宫里的公主啊？我们分手的时间到了。
公主，原来是月宫的公主啊！可恶！我绝对不会交给你们的！皇上，你没事吧？没怎么样吧？没有用，都使不起来。公主，请快点启程吧。爷爷婆婆长久以来受您两老的照顾，谢谢你们，这份恩情我永远不会忘记。你们想我的话，就看看天上的月亮。我好舍不得你呀！高太郎，小竹，高太郎，我也不会忘记你的。这个送给你。再见喽。就这样，小竹在8月15的夜晚回到了月宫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每逢月圆之夜，爷爷和婆婆便抬起头来看着天上的月亮，心里思念着小竹。